好，在整个往上的这个阶段呢，维管束植物门其实就是我们在陆地真正常看到的各种物种。那我们在讲的孢子植物指的是哪一块？其实指的是这一块，这个比较特殊的分支出来。那这里头事实上包括了石松、卷柏、水韭，还有我们在讲的后囊蕨、薄囊蕨，通通在这一块里头。所以它叫什么呢？它叫做孢子植物，又叫做无种子植物。因为在这里头，它是不形成我们在讲的种子那个部分。种子是从这里往后，裸子、被子这里往后。好，那在整个过程底下呢，我们去讲一个最现实的问题，叫做占领陆地。占领陆地你要做什么？我们今天讲一个最极端的，在之前所讲的地钳土马中，针藓类，它算不算真正的占领陆地？其实它并不算，因为它很多的构造结构必须还要在有点水的条件底下。当然有一些物种是已经可以脱离水变成干燥，但是呢，还是没办法100%。所以这个占领陆地呢，在苔藓植物里头，它是以配枝体为主，但是遇到的问题就是我们所看到的，植株很小，没办法真正的脱离，它可能在整个地球演化的阶段里头是很重要的一群，但是它最终没办法变成现在这个世界的优势的植物。那当然，在这个部分呢，最大的问题是它必须水作为受精。那在孢子植物里头也是同样这种问题。好，那维管束植物呢？这个区块通通都是以孢子体为主了，就是二倍体的生物为主体了。那世代交替的过程底下，在维管束植物这边呢，它开始强烈的降低水分的需求。就像你今天所看到，在外面看过去，不管象牙木，不管毛柿，基本上你没有看过它的茎卵结合，必须要水来把它冲过去的吧？它已经进化，它已经改变到利用什么花粉掉到柱头上面，然后再蒙花粉管去胚珠里面去跟卵做结合这样的一个动作。所以降低水分的需求，在整个占领陆地的过程里头非常的重要。那整个维管束植物以下面为主，以孢子体为主，然后呢配枝体为主的当然就是苔藓植物，也是我们一直在强调，它没办法维持完整的脱离水的条件。维管束植物呢，占领陆地到现在甚至可以长到超过100公尺的巨大树木，你可以计算一下，用你还记得的物理的知识，它必须要抗多少的居值？谁还记得怎么计算的？通通没有人敢。100公尺以上的树，它事实上要把水运到叶片，必须抗多少的地心引力？有机会去看几个，在你们这一辈子有机会去看几个东西，一个是美国加州的红树森林，Sequoia 跟 Sacramento，它有一个海岸红叶国家公园跟那个红杉国家公园，那个大概是你可以接近到最近的部分，看到一棵树长到100公尺以上的。台湾还有，但台湾要到的地方太难。台湾的台湾山一样可以长到这个高度，但是你要走到那个地方的话，我相信现在没几个人走得到。大鬼湖再进去，大武自然保护区、自然保留区，再往里头走，大鬼湖里面有台湾山，大概长到100公尺以上。另外有机会的话，去云南的
蒙纳县的望天树，那个是被子植物里面长最高的树木。红豆杉不讲的，那个世界野或台湾杉是裸子植物长最高的树。然后在云南的蒙纳的望天树，它是被子植物长最高的树。那这些部分的重点在哪里呢？它的维管束可以承受这么大的一个矩子，把水分送到顶端的叶片，所以它的导管塞管的构造，事实上来讲是很难去了解它的整个机制。尤其在植物生理学里面，水分运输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还有呢，木植树是整个陆地植物里头非常重要出现的构造物质。怎么说呢？它可以强化细胞壁，它让细胞壁的坚硬程度可以达到最顶的一个阶段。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知道一些木头的，对于一些木头的了解。我问最简单一个问题好了，家里如果说在用的那个木砧板，老一辈人喜欢买什么木头？谁知道？老一辈人喜欢一个台湾的树叫乌心石，乌心石的那个剁菜的剁肉的那个木板，它那个木头非常的坚硬，你用刀去剁的话不太容易出现问题，虽然使用度可以很久，而且它不太容易那个细菌霉菌长上去。那另外在一种叫做铁刀木的植物，它的木头的强硬度可以到刀没办法什么呢？直接剁，直接有不然对它做破坏的动作，因为它的坚韧度非常的高。那这些部分事实上来讲，细胞壁的结构，你如果去查的话，它里面当然主要是纤维素，但是纤维素的强度其实还没办法达到我们所谓的这样的一个类型。所以纤维素、半纤维素、木质素，再加一些相关的物质，可以把整个植物的细胞壁弄到坚韧度非常高的阶段。好，那当然呢，这个结果对于水分的运输是非常重要的，同时对于整个植物可以直立生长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你看到树可以长到110公尺以上，有它的道理。那当然呢，在整个维管束的结构里头，比如说它的导管，它的导管的结构，它的木质束的累积，它的结构的形成呢，事实上是一路的变化的。从最简单最基础的属于这种 annular 所谓的环形的加强，到这个环形加强呢之后，再去形成类似像弹簧结构的螺旋排列，当然这个强度绝对比这个环形排列的强。到什么呢？到这个螺旋结构之后，上下有连结的，那当然它的强度会更强，甚至在整个进化过程底下呢，到达整个细胞壁都涵盖有大量的木质束，让它整个结构可以连接在一起，除了小部分的孔洞之外，当然这样的结构又比前面三种更坚强。所以为了适应陆地，整个细胞是形成什么呢？尤其是导水的导管呢，形成了坚韧，形成的堆积的一个构造。那除此之外呢，植物可以长到110公尺的高度，最重要还在于 epimeristem，
顶端的分身组织。那这个顶端分身组织一直维持的强大的活性，一直可以让什么呢？在这个胞质体往上生长，除非你今天因为某些特定的条件让顶端分身组织被破坏，尤其是在一些木本植物里头呢，顶端分身组织甚至有能力去抑制侧芽的生长，这在你们植物生理学应该有上到，它的生长素的一个堆积的情形可以抑制其他的侧芽生长，随着它往上的生长之后，下方的侧芽才有继续生长的可能。那苔藓植物对不起，没有这样的一个能力，没有这样的一个能力。问题是苔藓植物很好玩的一点是，它只有在孢子体的时候才会有那个顶端往上生长的一个可能。好，那到了维管束植物呢，因为它的各种的分化才真正的形成了根茎叶的构造，所以到了我们这边讲的维管束植物的时候呢，你才真正的可以讲 root、stem 跟 leaf。 我们在讲的苔藓植物其实那个都只是在一些相关的课本里头呢把它借用，所以那并不是真正的叶的构造，请记得。虽然我们都讲小叶小叶，那不是真的。好，那占领陆地里头呢形成的这个维管束，其实是整个演化过程里头一个被研究非常多非常繁杂非常清楚的一个部分。比如说它一开始只是形成一个管状的结构，我们直接就叫做原始中心柱，所谓的 protostele。 那这原始中心柱其实效果并没有很好，那为了要让它的效果变好，开始又形成了管状中柱。这样的一个构造会比原始中心柱它的传输效果好。那管状中柱呢，它又分为有叶痕或者是没有叶痕的，没有叶痕的是比较早期出来的，有叶痕的是比较晚期出来的，那后面会去解释。好，那管状中树呢之后再去演化出来这个叫真中柱。那真中柱的部分一定是有叶痕叶基的构造，叶痕叶基的构造。所以到了真中柱之后，当然还有一些它的一些变化型，这我们就先不去仔细去讲。所以呢你去看到的所谓的原始中心柱很简单，你去看那个红色的部分，那个红色的部分就是维管束的组织。原始中心柱就很简单，就是中间一整个全部都是维管束，就这样的构造。然后呢要进入到叶片或分支的维管束，直接从原始中心柱里头拉一串出来，所以它是等于从这里头拉一串拉一串。那当然这个原始中心柱就越来越小越来越小，所以它的生长的高度是有被限制的。然后呢管状中柱是什么呢？管状中柱的部分是中间这个区块是形成薄壁组织专门在储存用的，我们称之为髓部。那整个维管束就类似像水管的一个构造，就是水管那个受胶的那个区块。好，那它怎么去进入分支或叶片呢？就是直接从这个水管里头一样拉一束维管束出来，所以这一类型的是没有叶痕没有叶基的。那 leaf trace 一是什么呢？叶痕代表的是从维管束从茎部的维管束进入到什么呢？叶部的构造。
好，那因为它是直接拉出来，所以中间这个部分是没有任何缺口，所以它是没有这个叫做 leaf gap 叶基的一个结构，它有叶痕，但它没有叶基。那到了再演化到后期的部分，那这个东西当然一样的，它每次从管状中柱拉出来一束的维管束，拉出来一个维管束，它的维管束是不是越来越少？所以往上它的那个维那个管状的部分会越来越小。但是呢，后续的物种呢，它演化出来什么？它演化出来是你从管状中柱的地方拉出来一束的维管束，它会在这个地方呢中空掉，所以在茎的部分呢，这个位置是没有维管束的，白色这个位置没维管束，所以把它称之为叫什么呢 ？Leaf gap， 叫做叶基，就是进入到叶子的一个痕迹。但是呢，这个叶基往上的部分，它会由其他的维管束慢慢的恢复过来，因为通常这类型的维管束呢，它会有分生组织在里面，所以这个时候有叶痕也有叶基，而且这个维管束呢，它的量从上往下是不会有像这两种一直缩小的现象。那当然呢，这个都还是属于在蕨类里头看得到的。到了真正陆地植物的时候呢，这样的一束一束的维管束呢，它最后变成一小条一小条的排列方式。尤其是双子叶植物呢，它在出生茎的时候，你会很清楚的看到一轮的维管束这样一个一个排列起来。单子叶植物当然就是散生的真中柱，所以这个后面呢会在不同的物种呢会去看到。所以如果我们今天再从上往下去看呢，这个原始中心柱它的横切面外面是鳃管，里面是导管，就这样子，表皮皮层鳃管导管。好，那后续的演化的过程呢，它在这个里面形成了髓部，所以是表皮皮层鳃管导管髓部。那随着物种的一个生长的情形呢，它今天如果有形成 leaf gap 叶基的部分呢，你在这里就会找到一个缺口，然后这边有一束维管束拉出来。但是如果你一直走连续切片的话呢，你慢慢会发现往上的时候这个缺口会消失掉。所以这个就是什么呢？管状中柱有叶痕有叶基的类型。那在管状中柱里头有一个变形的，把它称之为叫网状中柱，那不要被骗了，那只是因为它的分支或者它的叶片太多，所以在这个短时间之内被拉出太多的一个什么呢 ？leaf trace， 拉出太多的 leaf trace 之后呢，导致在这里头有太多的 leaf gap， 就是类似变成像一个网的结构，就好像你拿个水管，你把它一直削一直削，你就会发现那个问题，它变成看起来类似一个网的结构。那这个都还是属于管状中柱的一个类型。那真正到了双子叶植物或单子叶植物的时候呢，就走到了这个真中柱。那真中柱的部分呢，事实上来讲，它就是在出生的茎的部分呢，你会看到是一个维管束一个维管束，外面是鳃管，里面是导管，但中间会有一层的什么分生组织，所以这个一轮的维管束呢，随着
双子叶植物、木本植物的生长的时候，它的维管束会往侧面慢慢的生长，最后连成一整环，然后把维管束形成一整圈的构造。好，那单子叶植物，对不起，没有分针组织，而且单子叶植物的维管束就直接散生在哪里？散生在茎的里面。我相信这个你们在高中应该都念过了，这个部分可能还没有，但这个部分有。好，所以呢，我们把原始中心柱看完，这是真正切片出来的结果。好，你就很好玩，你就直接去看表皮，然后呢皮层，然后再来呢，对不起，在里面就是它的维管束的部分，很清楚的嫩皮部、木质部，然后没有任何的水部，所以它的营养物质呢，它的营养物呢是储存在这个皮层的部分，不是在里面。那这样的一个生长的条件、生长的环境，还有什么呢？它储存的能力事实上比较差的，为什么？因为它的维管束里面，它的木质部是在内，从根到茎到叶都一样。但是问题是，你的水分要进去，你就必须要透过嫩皮部的细胞间隙才能流入到木质部。你这样的一个结构，它的运输能力虽然已经有，但是不会太强。那原始中心柱维管束特征已经存在，但是它没有水部，是它最大的一个情形。好，那当然原始中心柱有很多的变形。为什么我说叫做变形呢？因为最原始应该是筛管然后导管，但是呢，随着不同的物种，它很有趣的一点呢，它的木质部的部分会尽量往皮层的地方去连接，当然是为了让水比较容易进到木质部里头来。所以你会发现呢，会形成类似像这种的一个什么呢结构，我们称之为心形心状的原始中心柱，后面会讲到。那随着不同而会有一些差别，请记得原始中心柱是缺乏水部的。好，那这里头细分成三种，听完就好。第一种就是单轴型，最简单的表皮皮层筛管导管，就是嫩皮部、木质部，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效率最烂的那种。第二种叫做心状中轴，就是那个木质部不甘心往皮层去连接，让水分可以比较容易的流入到木质部里头，不要透过嫩皮部，不要经过筛管，这样的效率可以增高，这是叫做心状中轴，或叫做心状原始中心柱。除此之外还有一种，它不形成心状，它那个木质部直接形成板状，板状去碰触到皮层，所以你看到是板状的结构，这个是它的嫩木质部的部分。那这样的效果当然也是为了让水分可以比较容易流进来到木质部里面，比较容易运输。好了，到这没问题。好，那我们上礼拜讲到这个孢子植物的部分，那事实上还在讲，就是维管束植物它的一个维管束的形成，它的一些构造。那你去看呢，其实很有趣，就是说你去把一个植物把它砍茎砍下来，或叶几个地方砍下来呢，其实你会看到这些构造，我们就所谓的维管束。那维管束我们在上礼拜有讲所谓的管状中轴、原始中心柱这些部分。好，那到了管状中轴，这事实上都在蕨类还看得到，它的差别是在哪里呢？当然就差别在多了这个水。你如果再回过头，在上个礼拜所讲的原始中心柱，事实上就很简单，表皮、皮层、木质部、嫩皮部，好，没了。
所以中间就是维管束，这是最原始最原始的原始中心柱。但是呢，在这样的过程底下呢，你表皮皮层、嫩皮部、木质部，你的水的运输就出了一个小小的问题。你要流出去，从木质部流到嫩皮部，再往外到皮层，这个还 OK。但你要流进来的时候，因为你要经过什么呢？塞管，就是嫩皮部这里呢，它就会造成一些运输上的一个困扰。所以我们上礼拜有讲的，就开始那个木质部的部分，那导管的排列它就什么呢？开始出现一些奇奇怪怪的。为了让水分更容易的从表皮皮层不经由嫩皮部直接进入到木质部，就形成我们在上礼拜讲的所谓的青状中轴，或者是板状中轴，就是让什么呢？让你的导管可以接触到，直接接触到皮层这里，让水分不用再经过嫩皮部这样的一个好。好，那随着呢维管束的演变，它就出现了一些更奇怪的现象，就是中间又多了一个所谓的水部。那水部的部分，其实它的功能主要也还是储存，那就很好玩一点，就是说你皮层也是储存，你的水部也是储存。那这个时候呢，事实上它的原理上主要就是你在表皮皮层、嫩皮部、木质部之外，中间形成的水部的时候，它可以作为一个木质部的一个类似像缓冲区，所以你这里头也是可以作为储存之用。所以它今天水进到里面之后，在水部做储存，包括水分、氧或者的时候，尤其是水分的时候呢，它可以让导管的功能更有效率。就是你今天如果从外面要流进来水的话，它没有那么好的效率的时候，你可以暂时用水部的一个物质来补充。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看到呢，从表皮再来皮层这个所谓的薄壁细胞，专门在做一些什么的储存功能的，再往里头这个维管束就好像变成那个水管的那个管壁的那个部分。那外层跟内层呢，它就不同。比如说像这个类型的两边，就是外跟里面都是塞管，就是嫩皮部的部分，它的导管是被包在中间的。所以你看到这块跟这块，它是塞管，这个大的细胞这里才是导管。那当然呢，你今天要进入到叶的部分呢，它就会拉出一个什么呢？路径，一个分支的，类似像分支的水管出去，我们称之为 leaf trace， 叶基。那在拉出去的过程底下呢，它中间就会空掉，我们把它叫做 leaf gap， 叶痕。所以这名词是这样来的。那当然，这都是为了什么呢？都为了让你今天植物的运输还有它的成长呢，可以稳定的往下走。所以呢，如果说我们今天看这种管状的中轴，你当然可以把它区分成两种。这两种呢，一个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外面、里面都是嫩皮部的，这我们称之为双皮管状中轴，那它是嫩皮部的意思。那另外一种是什么呢？它只是中间多一个水部，所以外面还是嫩皮部，里面还是木质部，只是在木质的部的中间再多一个水部，所以它就会再区分成这两种。那效能当然会有一些不一样，效率上呢，哪一种好，哪一种不好，在整个植物的生长过程呢，通常是这种的效果会比下面好，因为它内外都会变成嫩皮部，它在养分的运输方面呢比较稳定，但它当然在水分运输方面呢就会比较有一点什么呢，弱。所以通常这样的植株，它的养分运输 OK， 但它水分呢运输上，因为它要经过嫩皮部再进到里面的什么呢导管，它还是会有一些差别。但是这个呢，它中间是变成一个很明显的水部。所以两个类型呢，
大致上差别会是在植物的高矮，那其他的都差不多。好，那为了让整个运输的效率更高，为了让今天整个维管束呢，这个管状的维管束呢，可以更有效率的进入到各个分支，比如说叶片的部分，它可能节间变短，然后拉出去的叶痕，叶基 leaf trace 越多。当你在一个水管里头就突然拉一块维管束出去，突然拉一块维管束出去，那个原来的水管就变好像你一直挖洞，挖到最后它形成的类似像这种叫做管状，或者叫做网管，网状的管中轴。那它代表什么呢？其实它是还是管状中轴，只是因为你太短的距离之内有太多的 leaf trace 拉出去所造成的。那这种呢，在蕨类很常见，尤其像你如果去看笔筒树，笔筒树你不用看它的结构，你看它那个叶片掉下来之后，你就看它那个整个植株的茎的部分，它有一个横一个横，然后那个每个叶片就那个整个羽状叶掉下来之后呢，它里面就很清楚的进入的维管束，还有它的构造，它就会是什么呢？这种所谓的网管状的一个中轴。好，那大致上来讲，其实一般国中、高中大致上会看到的都是这种所谓的 U-style， 所谓的针中柱的这样的构造，或者是单子叶株植物的什么呢？伞生中柱这样的构造。那这个不管是针中柱或伞生中柱呢，它其实原理原则都是属于被子植物才看得到的。它的差别就在于说，它的髓部是非常的明显，它的髓部是非常的具有大量的薄壁细胞可以储存，所以维管束已经不是这种植物茎里面什么呢最大面积的构造。通常来讲呢，比如说你菊花或向日葵，你去看出生的茎，你切下来染色，利用什么呢？木质部的一个差异呢，你可以染出导管跟筛管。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呢，中间这一大区块都是它的髓部，那个部分它有大量的薄壁细胞，它储存了大量的水分，还有什么呢？需要的营养物质，包括它各种光合作用所什么呢？合成的碳水化合物也会在这个地方存在。所以呢，它同样的从外面表皮再进来皮层之后呢，一个一个的像那个人脸或像一个扇子形的，每一个都是它的一个维管束。所以到了针中柱的时候，它事实上在出生茎里头呢，你会看到是一整环的每一个一个的独立的维管束。那它的重点在哪里呢？到了这一类型的维管束的时候，你可以很清楚的外面嫩皮部里面木质部，就是筛管导管的正中间有一层细胞，很小但是很致密的细胞。那这层细胞呢，它是分身组织，所以这层细胞呢，它会持续的细胞分裂。这个持续的细胞分裂呢，它往外会分化形成成轴的筛管，往内会形成成轴的导管。好，除此之外，它会往两侧再去细胞分裂。所以随着时间呢，每一个维管束中间慢慢的会连接形成整圈的形成层，尤其是双子叶植物里面的木本植物。那这个时候呢，
它形成整圈的形成层之后，它就有快速的往内持续细胞分裂，去形成什么呢？去形成导管。所以这个时候你导管会连接成整圈，那是次生导管的时候。然后最后这个髓部会被压缩越来越挤越来越挤，到最后会整个消失掉。所以你们看到树木那个树枝砍下来的部分呢，你如果去做切片的话，你在最中间那个小小的地方可以看到原来的髓部，但那个髓部的所有的薄壁细胞都已经被挤压，都已经被什么呢？破裂，都死亡掉了。所以中间慢慢就变成形成以导管为主的木材，只有在最中间一个小小的地方，甚至到一些长得超过50年、100年的树木这里，完全看不到中间有很维系的那个髓部的构造，完全都会消失掉，都会被什么呢？相关的物质填满，让它完全形成木材的结构。那你现在所看到这个，通常都是出生茎才有的构造，到了次生茎的时候你就看不到了。好，那再把它放大来看的时候，你就很有趣呢。其实，在每一个双子叶植物里头呢，它的排列会有一些些不同。比如说，如果在根部的时候，它常常就不是这样的排列。根部的时候反而会比较像什么呢？这一类型的排列方式。那你们在后面的实验课时候会看到真正的薄片，我相信你们在普生也应该看过有相关的薄片。主要就让你们再去回想一下它的导管跟筛管它的排列情形。所以在这种真中柱的部分呢，它其实是不连续的维管束，但是最后因为形成成细胞连在一起，反而变成连续，它变很好玩。好，那你如果去砍竹子，或你说去砍外面比如说一些禾本科的植物，它的茎呢，你把它放大来看，你会看到这样的一个结构。当然呢，以中心点来讲，这样的一圈一圈的结构，外面的部分一样是嫩皮部，里面的部分一样是木质部，它还是有方向性的，但是它不会像刚刚双子叶植物那类型的形成整圈。还有呢，它每一个维管束，它木质部跟嫩皮部的中间没有形成层，所以你没有看过禾本科植物呢，它持续的生长，茎的部分越来越粗。通常来讲，那都是什么呢？堆叠的结果，都是物质堆叠的结果。那当然你会说竹子好像会长得很粗，对不起，竹子它本身来讲，那是在细胞壁上面持续堆叠的一个结果。你如果把竹子砍开的时候，你发现它是中空的，你应该是它的结构的部分。好，那个单子叶植物的部分呢？因为你这些散生的维管束，你就没办法去分皮层，你没办法分谁是髓部。所以把这两个部分完全属于薄壁细胞的部分呢，直接合称为基本组织。所以单子叶植物你看到是一个基本组织里面产生的维管束的一个现象。好，那这个是陆地植物之后呢，维管束的一个情形。那叶子也是进入到陆地植物，它必须要能适应环境，要能进行光合作用，最重要的一个构造，所以它也是属于营养器官里面呢非常重要的构造。好，那这个部分呢，陆地植物你去看，像我们在讲的一些比如说木贼，或者是石松类的，它那个叶子很小，基本上它没有很明显的维管束的一个组织构造的一个结果，我们称之为小型叶。
那小型叶呢，其实是什么呢？它通常是没有分支叶脉的存在，它单纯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微软柱进入，所以它原来是一个什么呢？表皮衍生物出去，为了增加光合作用的能力。但是随着今天运输的现象呢，微管束进去了，增加它的运输能力，但是并没有再发展成叶脉的组织。那大型叶的部分呢，其实认为是侧分支的部分呢，在侧分支中间去形成叶肉组织，所以在里面会形成网状的叶脉的一个结构。所以小型叶跟大型叶被认为演化的过程其实是不同的。小型叶的部分就是表皮的一个衍生，因为这表皮的衍生之后呢，运输的特性让微管束延伸进入到这个什么呢，衍突出物之后所形成的，称之为小型叶。所以它原来是什么呢？它原来是被认为是一个鳞片。鳞片呢，但是因为往外凸之后它的运输变差，所以呢这个时候原来的微管束呢从茎的部分分支出去，让它变成一个小型的叶，因为它有微管束的构造。那大型叶怎么来呢？大型叶被认为是外分支侧向分支的排列之后呢，在侧向分支的微管束的中间，它开始慢慢的连接了细胞，就叶肉细胞的产生。那这叶肉细胞的产生，当然主要还是因为要光合作用的关系。但是随着叶肉细胞的一支怎么呢演化，最终形成了平面状，然后中间有网状结构，就原来中小枝条的什么呢微管束，让它形成更好的截取光线的一个构造。所以你仔细去想一个问题哦，在热带植物的时候，这个叶片通常会形成什么样子？在热带水分充足的地方，在热带水分不足的地方，在温带水分充足的地方跟温带水分不充足的地方，为什么会这样去问呢？在热带水分充足的地方，如果说植物本身对于水的一个吸取没有问题，它会以提高光合作用的效能效率为主。所以这个时候呢，你会发现通常这样的情形底下的叶非常的大，而且它的植株基本上会是属于平展型的，越展的越开越怎么样，截取光线的能力越好。所以你们可以去白天的时候可以去观察这附近几种植物，第一个雪桐，第二个懒人，你看到叶片的生长的一个结构状况是怎么样，那个我们称之为叫做 architecture， 这个字事实上是建筑构型的意思，就是说它的构型可以让它得到最高的光线的一个来源。但是如果你现在热带但是缺水呢，你的水分已经是问题，你的叶片太大的时候，你这个植物它就会造成水分持续的散失。所以通常在热带但是水分不足的时候，叶片反而会改变。先不要讲它表面什么蜡质增厚这些的问题，最现实的问题，它的叶片不会大，它的叶片反而不会大。它的叶片大的，如果在缺水状况之下，因为叶片大，它的散失能力太快。你如果大的时候，第一个问题就是水分的散失，你必须把系统关闭。你当你把气筒关闭的时候，你就走向了光呼吸作用，你对植物本身的所有的光合作用效能是最差的。所以反而你在这种热带的一个环境底下，它叶片第一个小型化，
第二个，它的气孔的保护会有深陷，就是往里头凹陷进去，就是为了避免什么水分的散失，越热的地方反而会有这个现象。所以不同的环境，你会让这个植物的一个生长状况完全不一样，有没有问题？老师，你听你在讲这大企业的话，为什么会从分析呢？他这边来讲的话，大企业的部分，因为原来的这一类型只有枝条分枝的植物，它的光合作用就是在这些分枝的表皮上面，它的绿色细胞就是在这些分枝的上面，但是因为它要扩展它的一个光合作用，所以平面化对它来讲是一个最好的方式。所以在这个分枝维管处构造之外，它表皮会慢慢的开始连接起来，所以等于是增大两分枝之间的这个光合作用的一个效能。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呢，它这些叶肉细胞随着它演化的过程越来越往外突出生长，所以反而是把它的叶脉，就原来这个分枝包在里面，所以它往外情形之后，最后把它整个分枝的部分把它整个包埋进去，变成一个大型叶。 那这是后两步骤的事情，那前两步骤是什么意思？因为我们刚刚讲的都是第三步跟第四步，那前两步为什么分枝会变形？在一般的植物来讲呢，一开始都是两叉分枝的，这是正常，就是照逻辑上，尤其照化石上就看到的，顶生分生组织分裂成卵团之后，就变两分叉两分叉。那两分叉的状况底下，如果说单纯的构型上没有改变的时候，它这种双分叉都还是细胞，就还是 表皮细胞在进行光合作用。但是呢，你如果是这种双分叉的构成的，它如果是平面状的话，会有一个遮蔽的效应，它变成三度空间生长的构型上改变的时候，比如说你单纯只是 SY 轴的一个变化的时候，它第一个光线的截取就变成平面，第二个它本身容易有遮阴，昏了，这个其实好了，有点难解。Yeah. 什么没有摆？他为什么每个板擦都变成擦粉笔的？好。我们比如说原来是这种所谓的二分叉，二分叉二分叉的结果，以 XY 轴的状况底下，你今天光线的照射，如果今天这个光线往这个角度照射下来的时候，在平面的状况底下，你这边的表皮细胞可以进行光合作用，没有问题吧？但是光线打到这个角的，如果今天角度再往下的时候呢，这个地方光线会下来吗？不会，会被遮掉。再以单纯二度空间的轴的部分，它会有在某一个特定时间容易被遮蔽，那它整个这个平面的部分会遮蔽的，造成后端这里没有光合作用能力。所以这个时候呢，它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当你今天构型上整个改变，变成一个三度空间 X Y Z 轴的一个空间的时候，这个时候呢，你会发现，比如说它今天出来的这个分支跟这边这个分支，它在平举的状况下，因为你现在垂直状况来讲的话，你这样的光线角度是不是会拉得很少？你如果今天变成这样空间的时候会怎么样？它在整个光线下来的时候，尤其是这里头如果有叶肉细胞的一个连接的话，
这个时候呢，它是不是整个光线下来的状况底下，它在这个区块可以得到最高的光能？好，如果说我今天再把它变成光线直角，比如说我今天固定光线是某个角度进来的时候，今天你要是以这种平面状的接受光线能力好，还是原来这种垂直状接受光线能力好？对，所以这个时候它的整个原来的分叉的情形呢，就会被改变它的走向。所以你看到这里，它是不是哎，它个地方轴向改变，它开始原来由都是垂直角度开始改变，改变成侧向角，因为它一开始没办法转折的轴度那么大。再来，如果它变成平面状的时候，它的光线吸收能力会不会更高？所以大型叶它本身来讲，第一个叶脉是由原来的分支进去的，而这分支是联合中间叶肉连接之后而来的。第二个呢，它的角度随着光线的一个来源，它开始改变角度，所以原来都是垂直状生长的，因为二叉分支你去看化石都是垂直生长，那个效能实在太差，所以它开始由垂直的单轴变成水平的轴出现。好，到这有问题。那小型叶就不用讲了嘛，小型叶基本上来讲就是进去然后就一根，进去就一根。所以你去看它会有所谓的不等长生长的出现，尤其在什么呢？在大型叶这个演化的过程。所以甚至在植物的，如果你们有训练有修过生理学的话，它甚至会出现什么定压的优势，因为它生长里面生长素的一个改变，它的累积量改变，让顶芽特别去快长，同时你会发现叶片在顶端的地方是最快生长出来，原因就是什么？要截取最大的光线。全世界现在最麻烦的地方是做那个叶片构型的人实验室没证几件，上次是立陶宛还是哪一个国家？应该是三年前有邀请一位立陶宛，就是专门做这个植物构型的老师来，我们现在 有给一次演讲，就发现好像很多同学听不懂。就这样讲啊，以现在光线的角度来讲的话，要怎么样让植物可以接受最大的光，尤其是在最早演化出来这些所谓的裸子植物或被子植物或者是蕨类植物。你看所有蕨类植物在叶片在生长的叶芽的部分一开始都是垂直的，所以它生长之后它会开始平举，平举的过程底下就是要什么呢？光线上的截取是最高的。同样啊，你去看那个椰子树，它开始的芽都是垂直的，但是随着它的生长，它的叶片一定会往下。好，到这有没有问题？好，再来呢，维管束植物呢，它的繁殖构造当然就开始改变了，因为开始我们在讲的都是所谓的同型孢子，就是说呢，今天雌雄的配殖体是由同一型的孢子来的，没有大小没有形状的差别，甚至常常都是产生的配殖体是双性别的，然后呢再去产生雌雄生殖构造。但是随着演化的过程，连孢子的大小都改变，它开始出现小孢子母细胞跟大孢子母细胞的差别。大孢子母细胞发育成雌配殖体，小孢子母细胞发育成雄配殖体，然后呢再去个别产生
肠经器跟肠卵器，再去产生精子跟卵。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它有两种胞质形态产生，去往下连接两种形态的胚质体。那这个部分当然都是减速分裂形成。好，这个时候我问一个问题啊，我每次在看国高中教科书的时候，我就觉得很好笑。好，生物学里头会讲说，体细胞的突变是不具有遗传能力的，生殖细胞的突变是具有遗传能力的。这句话是所有生物都可以用吗？想一下，仔细想一下，有人点头，有人摇头。好，念了生物学的时候，至少要知道动物的生殖细胞是在什么时候决定？胚胎时期，对不对？胚胎时期是不是就已经出现了内胚的部分，然后就开始形成雄雌的一个构造，一开始就分出来，对不对？植物呢？植物一开始有分生殖细胞或者是营养细胞吗？植物一开始有分体细胞或者生殖细胞吗？植物是不是永远都是那一团的分生组织？分生组织在它的过程底下，因为基因的调控，可能让它走向叶芽或者是花芽，是同一团细胞来的。所以在没有决定走向分生组织的走向花芽的部分，其实所有的都有能力遗传下去。所以这是植物跟动物非常不一样的地方。那也是因为这样子呢，事实上我在看那课本的时候都很好玩。这也是为什么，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植物常常在开花，尤其那种无限花序的植物，在开了一段时间之后，花芽会突然之间转变回叶芽。就这个植物开花开一段时间之后，那个分支原来都是开花，突然之间变成一个叶芽，突然之间就继续往前长，然后隔一段时间就变一个植物，它会走无性繁殖。那这个跟什么呢？跟植物它本身在整个演化过程有很大的关系，因为它事实上一开始从来都没有决定哪一团细胞是走哪一个命运。就算今天你去看在胞质的部分，它演化到最后产生了小胞质大胞质，由小胞质跟大胞质再去形成胚质体，到了开花植物的部分，小胞质母细胞最后形成花粉，花粉最后形成的部分就是所谓的雄胚质体。雄胚质体的构造就是两细胞三核的构造，两个晶核，一个管核，管核退化，晶核进去到胚珠，胚珠里面上就是七个细胞八个核，那是什么？那是它的雌胚质体。所以以植物来讲呢，这个部分再由它去产生精子跟卵，所以多了这个胚质体的部分，对不起，你原来那些还没有决定的通通都还没有决定。所以你分生细胞就是它的一个体细胞的系统。所以他们开玩笑说，植物的 stem cell 植物的干细胞其实无处不在，原因在这里。那当然形成核子之后呢，那个核子它会形成胚。那这个植物的胚，你如果去拿个黄豆把它剥开来看，它是前面小小的，如果要把它放大来看的话，包括它的胚芽跟胚根， 有任何构造是生殖构造吗？没有。
没有。所以这个部分为什么一定要去解释的地方，要强调的地方，就是它事实上两大系统，其实就是我们在最后五界说的时候，动物界跟植物界其实有很大的差别，在它整个演化过程。那因为我们在常常在写念书或写教科书的时候，你发现很多人写教科书的时候，他就是很容易用动物的例子把植物的例子全部改掉，所以就会写得很清楚啊，叫做体细胞的突变不具有传到下一代的能力，生殖细胞产生的突变才会传到下一代，就是这样的过程。那当然这个只是在正好遇到这个部分就整个做一个解释。好，那异形的孢子的部分呢，它一开始产生的孢子事实上就不一样了， microspore 跟 megaspore。 那 megaspore 呢，它形成的 megagametophyte 就是所谓的雌配子体呢，就是我们所讲的在开花植物里面的什么呢，胚珠七细胞八核的构造。那小孢子呢所形成的就是花粉，花粉其实最后在开花植物已经简化到两细胞三核的构造。那两细胞三核的构造呢，那个所谓的 sperm 基本上就是在整个里面的两个晶核，而且它还是细胞核分裂完毕之后，细胞只没有分裂，随着花粉管到达胚出释放出来，然后一个晶核跟谁结合，跟胚出里面的卵结合形成核子，一个跟谁结合，跟中间两个集合结合变成 3N 的胚乳细胞。所以为什么一直在强调说植物有一个双受精现象，植物有一个双受精现象，主要就是在这个部分事实上改变的非常多。好，那整个种孢子植物呢，其实你如果去挖地质化石的话呢，有很多很有趣的，尤其是大概每一两年，或者是有时候会时间短蛮短的时候，就会被发现又哪一个植物被挖出来。尤其在什么呢，在现在中国或一些相关的有化石的地层呢，常常会找到。那这些化石呢，并不一定每一个都变成什么，每一个都变成所谓的石化化石。为什么会这样讲呢？你在比如说在美国华盛顿，华盛顿州这里，就是美国太平洋岸的北方，它有一些湿地，而这个湿地呢，它其实是一个沉积区。那因为这个地方也够寒的，然后呢，今天沉积完毕之后，它其实是完全无氧的状况，它可以在里面一层一层的挖，如果顺利挖出来的时候，甚至它的叶片还保持着绿色，当然很快就氧化掉了，但是在刚拿出来的时候，如果你今天保存的好的话，它事实上的细胞里头的一些遗传物质都还会存在。所以也是因为这样子呢，在美国现在的植物学者里头有一对夫妻叫 Sotis， 他当年在华盛顿州的时候就做这方面的研究，因为他们就直接带什么呢，带着液态氮出门，一挖到立刻用液态氮固定，就可以很顺利的萃取到它里面的遗传物质 DNA 的部分来做相关的研究。那这个部分有很多化石的部分，最早被找到的事实上是所谓的来临蕨。所以植物你大概回推回地回去呢，上陆的时间到陆地里头玩耍的时间大概就是4亿2500万年前，
到3亿8千万年前，那这个时间大约是什么呢？自流纪的中期到泥盆纪的中期。所以当然前后还会有一些调动，因为找到一些新的化石的一个证据，让时间有前后的意义。那再来呢，找到的所谓的公爵，公爵大约是4亿到3亿7千万年前，在泥盆纪。好，那这个部分其实很多都现在都找不到，我们现在现身的植物里面还找得到的是个Lycophyta，石松，石松门的。那石松门呢，它其实出现的时间大约也在泥盆纪，所以等于是在这个时间点有很多不同的陆地植物就演化出来，但是有些命运不好消失掉，可能竞争不过人家，可能有一些原因它就消失，有些就持续的游到现在，然后呢甚至就是现在的陆地植物的什么呢，可能的祖先同样的分支下来。所以石松现在还有，那三相蕨呢，对不起已经绝了，它大概也是4亿，就是3亿9千500万年前到3亿7千万年前泥盆纪的时候，这个也绝掉。所以很多有趣的植物你去看的时候呢，其实只能在化石里头去看，去推估推演它的演化的过程。那裸蕨，对不起，这个还有，而且这个东西很有趣，这个很好玩，是找不到任何化石的记录，但是这个现还现身，而且我们开玩笑说现在这个东西多到在某些地方你在路边可以看到，我们家门口就有长出来过，就我们家门口的花盆后来被隔壁的猫给解决掉了，趴在上面睡觉把它睡死掉，但真的就你在某些地方可以找到，因为它孢子散发的很快。很有趣一点就是说，它真的你找不到叶的构造，你找不到根的构造，但是后来的研究确定它是什么呢，反向演化的结果。一开始被认为它是什么呢，它是陆地的共主，因为没有根没有叶的构造，只有茎，而且茎的表面很清楚就是绿色细胞。那再来孢子植物的部分呢，木贼也是从泥盆纪到现在都存在的，真蕨类大约是比较晚出现的，3亿6千万年到现在，真蕨就我们现在最常看到的各种蕨类都是属于这一群里面。好，所以你看到呢，大致上陆地植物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一块，事实上它也是多起源多分析的，不要相信它是单起源的，它是在进入陆地之后，孢子植物突然之间可能适应环境，可能陆地上的空间有不同的栖地形态，让它快速的分支演化出来很多不同类群的形态。那这不同类群的形态呢，当然很多在整个地质历史里头呢消失掉，所以你看到那些到一半就不见到一半不见的，那都是什么呢，只存在化石，现身不存在。只有现在看到的石松、木贼、伯囊蕨、真囊蕨这四个分支被留下来，而伯囊蕨、真囊蕨是被认为他们是共主的。那像木贼跟石松一般被认为是什么呢，一般认为它是旁系分支，就是 paraphyletic 平行系群的一个关系。好了，我们先休息一下吧。这是当时他们假设出来的图，所以当时的植物就像一根一根二分差二分差，这种光合作用效率其实就是很差的。所以我们刚刚所讲的，这个其实效率是不好的。希望是可以变成这种三度空间，比如说反折，比如说侧向，增加它的光合作用。
基本上整个孢子植物的部分呢，其实你去看分类的部分，从上往下，有些事实上都是消失掉的，所以它整个过程有些是不存在，只是只有化石存在。那那些化石再把它还原成植物，有的时候我还是真的蛮佩服那些化的。好，第一个莱尼爵，第二个石松亚门里头包含的这些公爵跟石松植物纲，公爵纲植物纲，所以在石松植物门现真的只有石松植物纲，公爵是已经消失掉。好，那下面的真蕨类基本上分为三相蕨、木贼、枝蕨跟水龙骨纲。那当然这里头有些是已经消失，有些存在，我们这里头会稍微去做一个讲解。莱尼爵被认为是最早最早被定义的维管束植物。那当然每年都会有一些相关的 paper 去挑战它，但基本上就算是挑战，最后常常还是都被拉在同一起。那现在被找到的是这个所谓的 Cosomia， 所谓的顶囊蕨属。而这个顶囊蕨属呢，你会发现它真的没什么好玩的。为什么？它就是个地下的横走茎，然后呢往上形成分支的二分叉的一个形态，所以从头到尾基本上你没有看到叶子的构造。然后它往上生长的过程，表皮细胞就是进行光合作用的细胞，就是这些枝条上面的细胞就是进行光合作用的细胞，所以它的维管束就是最原始最原始的原始中心柱。所以表皮进行光合作用，皮层储存，再来就是维管束，维管束包含了外的筛管、里的导管，就这样子。然后在最顶端呢，就产生什么孢子囊，所以它是顶生孢子囊的结构。好，那内部的结构呢？刚刚讲的表皮、皮层，然后它的维管束还并没有真正的很完整的什么呢？筛管跟导管，所以它把它称之为叫做嗜筛管的细胞跟水分传送的细胞。那他们这些细胞被鉴别的结果呢，他认为是在苔藓到蕨类的中间型，就是说它已经有运输的能力了，但是运输能力效果并不好。而这个莱尼爵呢，它的顶生孢子囊被分析的结果呢，它的孢子的大小是没有区隔的，所以它应该是同型的世代交替，所以被认为叫做最原始最原始的维管束植物。好，你看你们的右边那张图跟左边那张图，你觉得你对得回来吗？这个就是所谓的 Cosomia， 所谓的顶囊蕨。我其实花了蛮多时间的，我也找了蛮多的化石的图，但现在还搞不清楚它到底怎么画出来这个东西。我看到的就是一个二分叉上去，再二分叉出去，这是它真的挖出来的化石，在地层里头挑出来的石化的化石。好，那至于它，反正我只要看古生物学的时候，我常常都投降。好，我一个朋友跟我讲，他说你如果要学古生物学，你必须要有想象力。为什么呢？我去过那个寒武纪大爆发在中国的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叫澄江。我去那个地方的时候还是我们的李嘉维老师带的，他就是做那个寒武纪大爆发的一个老师，当时在中国大陆做了很多研究。他是我们这边啊，之前科博馆的馆长，现在是清华大学的，应该还是他是讲座还是特聘我忘了，不管。然后呢，你知道到那个地方，那个城墙，那个岩层真的是压成薄薄的一层，薄薄的一层，所有的生物就是这样被压得扁扁扁，敲出来的化石你根本搞不清楚它到底长得怎么样。
他们可以把它还原成 3D 立体空间的图。我到现在我还是搞不懂他怎么还原。他们都说电脑模拟，然后他们当地出土的一些化石也差不多就是这样。你到那个地方，你拿着小那个那叫什么小铁锤，你在那岩壁上就慢慢敲，慢慢敲，它就跟着可以像纸一样这样敲下一小小一个薄层。那那个薄层，如果你运气好，真的就有化石在上面，很有趣的一个地方。当然，我不敢那样乱敲了，可能会被当场被公安抓去关。它有一些有敲开的地方让你看，但是你不可以随便乱敲。好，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个是被压扁，然后把上层的地层敲掉，就是那个沉积岩的那个内层敲掉，所显示出来。那这一层事实上都很薄。你如果不小心一敲的话，搞不好就到下一层去了。所以或者说，我的想象力没那么丰富，不适合做考古。然后，他们在某些特定的地方有去做切片。切片的结果呢，比如说这个就是 Rainier 啊，就是莱宁爵，当时南韩发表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化石所做的结果，他们在他断面的地方有去做一些扫描跟相关的资料，他就很清楚的看到表皮皮层里面就是可以传导养分跟可以传导水分的嗜鳃细胞跟水分传出细胞，就这样子没了。好，那至于这个怎么把它颜色再还原起来，你也不要，你就看着就对了。但是这是地层里头真正在截面断面，他们有把它给什么呢？切出来的结构。所以植物事实上如果有越硬的构造，越有可能被保留下来，越有可能你可以拿到这样的构造。所以莱宁爵被认为是维管束植物，其实最清楚的图是这个，它是原始中心树。它很清楚表皮进来之后皮层之后是传导养分的你嗜鳃管细胞跟里面的传输水分的细胞。好，那上吊当然把它整个都什么呢，整个都把它给点出来它的位置，但是请记得它没有水部，它是原始中心柱的，所以这个植物再怎么长大概应该也长不了太大。第一个它也没有什么分身组织。好，那是莱宁爵是被认为最早最早最原始的维管束植物。再来呢，石松亚纲里面的公爵，这个也是灭的，这个也是灭绝的一个物种。这是呢没有叶片，一样是没有叶片，一样是二分叉。然后呢，它整个化石做扫描做相关的一个分析之后呢，只有在它上端有找到气孔的构造，所以在晶的上端才有气孔，表示它的光合作用可能是有区隔化的。好，然后呢，包子囊它是属于侧面的分支出去的结构，这个就跟刚刚讲的莱尼爵那一类的顶生囊爵类的是不一样。那这里呢，导管已经正式的被使用这个名称，主要是已经有向心射线状的分化的现象出现，但是它还是原始中心树了，还是那个表皮皮层鳃管导管这样的构造。那被认为呢，公爵可能是现身的石松类的共的祖先，推测是这样。好，同样的，你们看到那个化石照片的时候，请发挥你们的想象力。我实在是对不起啊。好，这是他模拟之后它所绘制出来的植株的形态，它是属于已经有表面鳞片，甚至推测可能有 B
变成小叶的现象，就是它旁边在晶的表面有 scale 出现，为了增大光合作用的面积，那推测里面可能已经有什么呢？微管束的进入，然后它的包子囊是在侧面有一个柄连接在晶的上面。好，那这个是所谓的沙顿爵属，属于公爵里面的一个大分支群，在整个管状中柱所有的从莱尼爵到公爵，你会发现它开始分化。怎么样开始分化呢？莱尼爵其实是比较简单的表皮皮层，然后外面是鳃管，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四鳃管，四鳃管的细胞，因为它被认为可能还没有完整的功能，里面基本上就是运输水分的细胞。然后呢，它被认为，因为它那个切片的结果呢，推测里面有原始导管跟什么呢？次生导管，有 protolylen 跟 metalylen 的一个出现。好，那这个类型的原始中心柱，我有讲过，它对于水分的运输其实效能不好，因为表皮皮层水要进入到 xylem 的部分，一定要经过什么呢？好，鳃管这里。但是到了公爵的时候，它已经改变成所谓原始中心柱，但是所谓的星状中柱。所以你会发现呢，它的 protolylen 其实是已经往外延伸到皮层的这里。那这样的现象呢，当你水分从底部进来的时候，经由表皮皮层呢，它有机会是不经由 xylem 直接进入，不经由 furrow， 不经由嫩皮部的鳃管呢，直接进到导管直接运输。这是它被认为具有什么呢？比较好的生长的能力的一个原因，至少在水分运输上呢，效能应该是比较好的。但是你就看到就那几张化石的照片。好，那石鬃呢？有机会在野外看到石鬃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很有趣。其实石鬃相关的分类群在石鬃植物章呢，里面有石鬃、卷柏、水韭。那这三个从石鬃植物纲里面的小分类群呢，它其实命运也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们在讲的石鬃类群呢，它其实是小型叶的，它是属于那种鳞片突出然后微管束进去的那种，还一样呢，它还是属于原始中心柱，不管在根的部分、茎的部分是一样。然后呢，石鬃在现生的植物里面呢，它已经开始由同型孢子演化成异型孢子的阶段。那同型孢子当然就是在我们刚刚讲的三个小分类群里面，石鬃跟卷柏。但是到了水韭呢，它是属于异型孢子的。而且有趣的一点呢，水韭你看到它的叶看起来蛮大一个的，但是它其实还是被归类在小型叶，因为它就是真的只有一个微管束进去，这还是现生的。很幸运的，台湾还有一个种在哪里？梦幻虎哦，差点就绝掉了。为什么？其他植物长太快，还要把它做复育的工作。好啦，那孢子叶呢？基本上来讲，通常当然一样都有，里面都存在孢子嘛。整个孢子囊可能会合身形成孢子囊穗，这是石鬃植物这类型的很有趣的现象。在上方你看到一个叫什么呢？蜡烛，或把它不能讲蜡烛，把它像什么呢？像一个灯笼那种构造。把你们大家看照片会看到，一般来讲它的配子体还是独立存活的，它的配子体是双性的，就是。因为一般来讲它还是属于什么，它还是属于同型配子，所以很多的物种它是
配质体里面直接雌雄同株。那水酒的部分呢，很有趣的一点呢，我们在讲植物的光合作用有几大类型，三大类型对不对？ C3 C4 CAM， 大家都会跟你讲说 C3 是最基本型， C4 通常是禾本科植物出现， CAM 植物没有人敢跟你讲它是哪一群，它叫景天山循环。好，大家都会跟你讲说凤梨那一类好像属于它，然后哪个分类群属于它，好像比较后面演化出来的，比较进化的一种方式。水酒走的是景天山循环，所以到底是怎么样造成它的平行演化，还是它是同源的，到现在为止还不是很清楚，还不是很清楚。景天山循环，然后呢，同样的 C4 植物， C4 植物它的最大的差别是在什么？在 C3 的过程前面又多了一个 C4 的固定，对不对？然后它的什么固定二氧化碳的位置跟光合作用位置是不是不同的构造？维管束鞘跟叶肉细胞是不是都会这样解释？有没有 C4 植物是同一个细胞进行的？有，同一个细胞进行，有这类群，所以所有生物都有例外。所以现在一直在进行的一个很重要的研究，我不知道能不能达成啊，但是不管台湾或其他国家都投入了蛮多经费研究，水稻是什么植物？水稻是 C3 植物还是 C4 植物？水稻 C4， 水稻是 C3 植物哦，很奇怪哦，禾本科不是全部都走 C4 植物，不要被骗哦。水稻是 C3 植物，但是现在希望能改造水稻变成 C4 植物。改造水稻如果变成 C4 植物，如果顺利挖达成的话，理论上产量会有提高的可能性，所以现在推估未来粮食不够的时候 ，C4 水稻的研发被认为是有可能再次的二次绿色革命的一个可能的契机。好，为什么会想到这个呢？就是要跟你们讲 ，C3、C4、CAM， 请不要被相信，一定就在某个分类群有的。我们都会想说凤梨科是属于 CAM 植物，那请问水酒呢？它是 CAM 植物。好，那到了水酒，它具有二次生长的能力，这我们后面会解释。好啦，池中植物纲呢，主要有三个分类群，分别是石松，对不起，通用名叫做 Clover Moss，卷柏叫做 spike moss， 还有水酒 quailwort， 你有没有觉得很讨厌 moss wort， 这个都是苔藓的字尾的意思。对不起，但它真的不是苔藓，它是属于池中植物纲，被框列在广义的蕨类。事实上，它其实是孢子植物，要先强调它孢子植物。好，所以这群的生物呢，池中植物纲它事实上是高度的多样性的，它是高度多样性的，它这么长的演化历史，大约快可以追溯到4亿年的演化历史呢，其实它已经各自很明确的分化出来各自的生长方式。在叶部的地方已经可以很清楚看到维管束化的结构，所以那个进去的鳞片是很清楚有叶脉的存在。然后到了池中植物纲才被真正定义叫做根，
在刚刚之前的公爵或莱尼爵，其实它是没有根的构造，它是地下茎横向的，然后往上生长纵向这样的结构。好，再回复强调一次，小型叶、大型叶，小型叶的演化基本上做结位凸起，就是它为了增加它光合作用的面积，往外的表皮细表皮细胞往外突出，以增加光合作用。结果表皮细胞侧向的这种突出呢，又造成因为细胞细胞之间的运输能力不好，所以光合作用产物之后呢，不容易移出来。所以这个时候呢，从维管束的中原始中心处的地方呢，拉出来一个小分支，以增加运输的能力。所以它是被认为是第一个具有维管束进入到叶片的分类群。那大型叶的部分呢，当然就不太一样。大型叶我们可以讲过，事实上它原来可能都是侧向的分支，那在侧向分支的过程底下呢，这个地方就是在两两分叉的地方呢，叶肉细胞连接以扩大它的光合作用面积所形成的。好，那这三个分类群，石松、卷柏、水韭，其实你看那个外形差异非常的大。在野外拔起来，如果不是属于做系统学这行的，你搞不好就直接搞错它是禾本科植物或莎草科植物。对不起，它是最简单的孢子植物。野外的状况拉起来就一颗这样子。好，然后呢，这个是石松，这个是卷柏。石松跟卷柏通常它的差异是在于它的小叶的部分，石松通常还是鳞片叶，很明显的鳞片，小针状型的鳞片，而卷柏它是属于平展状的鳞片叶。所以一般来讲，你去看这里头，实际上它维管束是没有分化的，虽然它变成小型的平展的鳞片叶，但它里面没有维管束的分化，而且它的排列就是它的一个分类的特征。那分类群里头，石松木呢，小型叶、原始中心柱、同型孢子，这是我们刚刚简介的都一样。那它有孢子叶跟一般叶的区隔，它的孢子叶跟它的一般叶是完全不同的。所以通常来讲，你会看到比如说它的顶端延伸出去形成孢子囊穗，所以在野外看到这一群的时候，一般都是石松类，不是石松类。好，那各种不同的形态我们不仔细去讲。同样的所谓的 Lycopodium 的 Craverton 石松呢，它在不同的时期它的外形也会有很大的差别。比如说这边是专门进行光合作用的什么呢，不孕的叶子，基本上等于是它专门进行营养光合作用的一个需求。那最右边的部分呢，它是走向生殖有性生生殖的孢子囊穗，所以呢它会很清楚有长的分支，然后呢顶端是孢子囊聚生的一个现象，所以它形成孢子囊穗柄的构造。那在这两者中间呢，你会发现它就有一些什么呢构造的差异，比如说长形的，然后呢中毛状的一个结构，会跟原来这个不孕茎有一点点差别，但是对不起，这都是同一个类型的，那都是同一个种的植物。所以不同的阶段、不同的时期，要不要走那什么呢？有性生殖都会有不同的一个形态。那它的形态呢，差异也很大。比如说
这一型的树状石松，这个部分在日本的一些庭园造景用非常的多。第一个好照顾，第二个它真的很漂亮，不大，大概10公分到20公分左右，但是是很容易拿来做一些小型的庭园造景。好，比如说在野外看到就是这样，地背的地方就这样一小丛一小丛，你看它其实是这样有点散生的，但你这样看过去事实上就很漂亮。所以这也为什么是在日系的庭园造景里头很大量的使用它，尤其在温带地区，第一个好生长，第二个照顾上也不会太困难。那上方呢，孢子囊柄在聚生孢子囊穗，这里头就很容易可以拿到它什么呢，减速分裂完毕的孢子。那孢子如果说你今天在适当环境下就产生配植体，然后呢当然就有机会再回复到孢子体。好，那差异度你就看到有多少了。这是另外一个类型，它那个小叶，我觉得那个针状小叶，我那时候在看的时候，我觉得怎么看都不像针状小叶，它比较偏向于卷薄，它已经有平展的现象。虽然它还是针状叶，但是它的针状叶很清楚，为了光线的截取，开始平面状的展开。那如果你把它切来看的时候呢，它还是只有中间有一根维管束，所以就算你今天平展的结果，最边缘的细胞它的相关的物质营养的一个输送呢，还是必须透过细胞细胞之间的传递，所以当然效率还不是很好。然后呢，对不起，这一群的你看不到顶生孢子囊穗，它会变成那个小叶跟孢子囊穗混在一起的现象，这是它的孢子囊穗的位置，但它每一个怎么呢？小叶都还存在，所以到底知道怎么去定义它是不是有性生殖？基本上看孢子囊不久性的，对不起，是不是要进行生殖现象？主要还是看它孢子囊有没有继续发育成熟。好，所以呢，这一类型的，你把它拔起来看，上方的这个孢子囊穗跟下方的小叶，小叶拔起来看的时候呢，你在一般的解剖显微镜或者在电子显微镜，在光学显微镜看的时候呢，中间很清楚会有一个维管束。那如果它是营养的叶的部分呢，它基部没有那种特殊往外膨的现象，也没有孢子囊着生的现象，但是在哪里呢？在顶端的这些，我被锁在外面，谁把你锁住了？就是，不是我，不是，凶手是谁？好啦，没事 ，OK。所以它顶端这里的部分呢，你会发现它拉出来一样是一个小叶。一样具有光合作用能力，但它基部的地方有一个孢子囊在里面。那甚至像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顶端完全变成孢子囊穗，那个小叶甚至有退化的现象。所以每一个物种，每一个物种会有不一样。那石松类呢，很有趣的一点，它已经开始进入到那个变形的维管束。怎么我说变形维管束呢？它还是原始中心柱，它还是原始中轴，但是它的原始中轴出现了板状或星状的结构，每个不同不同会有差别。就是我们在讲那个水分的运输，特别希望可以不要经过筛管，直接对皮层连接的这种现象。所以你去切开来看的时候呢，这表皮被切得太烂了，因为它有太多的小叶不好固定。然后呢，皮层细胞
之后，里面的原始中心柱，它的导管进入到心状的部分，它的筛管被压在边边，所以当然对于水分的运输，它就可以提高效率。还有呢，最麻烦的地方是因为它有很多的小叶，所以它的维管束必须要从这个部分拉出去。所以因为这样关系呢，它有进入到 leaf trace， 就是有进入到小叶的维管束，叫叶基。同样呢，在原始中心柱的地方呢，就会出现一个一个的什么呢 leaf gap， 叶痕，就拉出去的维管束的位置。好，那再放大来看，尤其在根部的地方呢，它往外会突出根毛，会增大它的吸收面积。同样的，表皮皮层都结构都一样，往里头筛管导管，导管可以直接接触到皮层细胞。好，那包子囊睡的地方呢？每一个物种当然会有一些不同，在石松的典型的形成包子囊睡的，你如果把它固定，然后从上往下纵向的一切，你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形态。这样形态就跟我们刚刚上课在讲的，它事实上这边顶端有分生组织，除非它的养分供给不到达，不然它会一直往上去形成包子囊。好，那在这个部分呢，它每一个会有一个包子叶作为保护里面包子囊的构造。同样这个包子叶还是具有光合作用能力，一直到包子囊成熟之后转色，才会失去光合作用能力。所以从上往下呢，下方的包子囊会先成熟，那随着发育呢，再来是一层一层的往上成熟，而每一个进去的包子囊呢，基本上从中间的维管束都会拉侧分支进去，那当然就是为了什么呢？水分养分的供给要能足够。好，手绘图的部分就很清楚去看了，里面事实上就是一个包子囊下方一个柄连接在什么呢？这个针状叶的基部，那中间的维管束侧向会拉进来到包子囊的里面，包括小叶包子囊都有。好，所以包子囊会被包子叶保护起来，当然为什么呢？这样的效果会是最好的，也被认为是最可以维持生长稳定的地方。那配植体呢，石松类的配植体其实还蛮好培育的，你包子拿来之后撒在水的环境底下，它就可以顺利萌发。顺利萌发之后呢，跟在你们可能国高中课本所看到的那个心状构造是不一样，心脏状构造是不一样，它事实上就像一个圆棍、圆柄、圆棍状的构造，然后上方呢有光合作用的裂片，所以它事实上是自己可以进光合作用去产生它需要的碳水化合物。然后呢往下基部的地方会有软肉的，会有这些甲根让它固定。除此之外呢，下方膨大的地方呢通常会有真菌的共生，让它可以更稳定的存活下来。所以这个是真正培养出来的什么呢？培养出来的配植体，大概野外找到的一个状况，就那个形态其实就很清楚的一个什么呢？圆棍状的一个构造，就这样。好，那当然呢，每一个物种会有一些些差别，会有一些差别。那一般来讲呢，它的肠经器跟它的肠卵器呢，因为它没有大小孢子，所以它所产生的
通常是什么呢？雌雄同株的，不管哪一个类型的配殖体，多是雌雄同株。而且很有趣的一点呢，在那个上方的那些裂片的位置呢，每一个某一个裂片，它就会多形成一同性别的构造。比如说，你去看这里，这个地方呢，像右边这个区块所画的，它都是长卵器。所以说，这个裂片基本上所形成的都是长卵器。那在另外一边，另外一个光合作用裂片呢，它可能上方全部都是长晶器。那长晶器成熟之后呢，必须在具有水的条件底下散出精子。这个精子具有鞭毛，可以在水的条件底下运动，去跟长卵器去里面的卵做结合，去形成胚。然后呢，这个核子开始有丝分裂，所形成的胚是不会离开长卵器的。所以在刚开始所形成的实松的幼苗的基部，你每个拿来看，一定可以看到它的配殖体，一定可以看到它的配殖体。好，那不管哪一种类型的配殖体呢，大致上你都可以找到这个菌丝共生的组织，这个都是菌丝共生的组织。那可能跟它的对外的养分吸收或者是防御有关，这不是很确定，但是应该跟吸收是有关的。还有呢，在这样的一个配殖体里头呢，它事实上还是存在的生长点，所以它要往肠经器、肠软器分化这些生殖细胞呢，还是由一般的分生生长点的分生细胞而来。所以它用体细胞变成什么？分化成分生细胞。好，所以这个基部是一个什么呢？配殖体，上方产生的孢子体，刚幼生的孢子体，所以很可爱。所以一开始如果说你今天找到，野外找到这样的构造的时候，你把它拿起来看，一般底下就还有那个快要萎缩掉的配殖体的存在。比如说这个图画，这边是以快要萎缩掉的配殖体，但是这已经往上长形成了茎跟叶的构造，往下生长形成了根的构造，然后呢，最后这个配殖体就会整个萎缩消失掉。好，那它事实上生活史很简单呢，就是一般跟我们在之前所讲的藻类很像。今天上方的孢子囊穗成熟之后，经由减速分裂产生的孢子，它会散发出去。这个散发出去的孢子呢，在适当的条件底下，它会萌发，它会经由有丝分裂去产生配殖体。而这配殖体呢，在石松类就通常是一个圆棍状的结构，上方有进行光合作用的裂片。那在不同的裂片上面呢，会去形成不管是肠软器或者是肠晶器。所以当你成熟之后呢，精子会随着水，所以它必须要水的条件，它没办法脱离水，所以必须有水的条件呢，去到肠软器去跟软做结合，再来这个核子呢，就直接在肠软器上面进行有丝分裂，去形成胚，最终去形成一个新的孢子体。所以它整个 life cycle 基本上还是走所谓的世代交替。好，到这没问题。这是石松类。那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就进入到卷薄的一个部分。好，那石松这个分类群里面第二个小的分类群是卷薄。卷薄的部分呢，其实他们这一类型的都还是小型叶，就算是水韭，也还是就是所谓的单一维管束进去。那卷薄呢，它跟石松其实最大最大的差别，基本上呢，你会发现到这里，在石松是具同型的孢子，到卷薄是异型孢子，代表什么？
代表它的配质体有两型了。所以这两个大分类群，其实在很早分开来之后呢，同型孢子跟异型孢子已经它们很明显的特征。还有呢，卷薄类它的叶片很明显的侧向膨大，虽然它只有一个所谓的维管束，但是它的面积变大，当然是要为了什么呢？光合作用的能力增强。那这个所谓的舌状叶的部分，你去看就很有趣咯，它其实覆瓦或背瓦状，就是上下叠或前后叠，它会面积尽量让它扩大增大的现象。那再者呢，其实这两者之间有一些当然会有很大的差别。怎么说呢？在干旱条件底下，我们刚才有讲到，在干旱条件底下，它的叶型，这个同样是卷薄，它的叶型很明显的为了防止水分的散失，它变成针状，比较不会像什么呢，在所谓的潮湿地方，它属于这种所谓的覆瓦状或舌状的叶，所以两者之间会有很大的一个区隔出来，虽然都是属于卷薄类的。好，那其实卷薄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去看呢，它的叶表面有很明显的蜡质，所以在光线底下看，你可以看到那个颜色，甚至会反射出来像蓝色的这种光，很漂亮。比如说台湾有一种异叶卷薄，你如果在一些森林底下看到它，你看光线照下来，不同的角度就会出现这种不同的色光，很漂亮一个事情。那卷薄类呢，它其实会有一个很有趣的情形，就是说它的根其实是在匍匐生长的茎底下再生长出来的，所以等于是什么呢？它会沿着地表一直形成什么呢？匍匐生长。那也等于呢，如果这个地方断裂之后，因为它有其他的根的存在，它可以继续存活。那往上，往上的地方呢，它可以形成分支，所以会发现它每一个地方它 会有一些特定往上生长的卷薄的一个叶部分。好，那这个是非常有趣的一种药用植物，台湾现在比较少见了，以前比较常会有人去采，在云南、四川、贵州的山上的一些村落，你如果看到它市集的地方的时候，你去看，常常看到这样一颗一颗，这个他们叫做万年松，其实上就是卷薄。那它是属于 rescue， 所谓的复活植物，就是说它今天在干旱底下，你看到这样灰灰脏脏的，没有水哦，这个就很干耗，它整个叶片会这样缩起来，但是到了潮湿的时候会好像开花一样整个打开来，而且原来的叶绿体它会有特定的保护机制，你在缺水的状况底下，你看到那个叶绿素都不见了，就变成土黄色，但它是被保护住，水分一来之后一打开，它就会转化回来什么呢？叶绿素，然后呢可以进行光合作用。好，那它的维管束的构造呢会跟之前的石松有差别。怎么说呢？你去看，一般来讲卷薄类的茎的里面呢，它的维管束很有趣的一点，它还是中柱的几个，但它有时候中柱不会是这一个，你去从外往内看的时候，表皮、皮层、皮层之间中间反而形成一个类似像空腔的结构，而个空腔的结构呢，它会有横梁的部分跟中间去连接，中间这个就是一个一个
维管束，一个维管束。通常来讲当然是单一，它要区分开来，只是说要侧分支的时候会变成两个。那同样的外往内，它有筛管，然后再来出生导管、次生导管，所以你会发现这个中间的部分是一个反而形成一个空腔这样的一个构造，虽然它还是原始中心柱，那个空腔它们被认为是可能跟它的运输的一个能力，还有它的一个什么呢？储存的一个方式呢有相关。包子囊的部分，我们刚刚一开始就讲了，它已经走向了雌，就是大小包子的现象。那既然是大小包子呢，它的包子囊穗就会有不同。那不同的分类群会有不一样的，怎么说呢？一般来讲，在这个包子囊穗的下半部是形成大包子叶和大包子囊，上半部是形成小包子叶跟小包子囊，所以上下就变成两个不同形态的包子囊。好，那大包子囊里面所产生的大包子往下走的胚质体就会产生产卵器，小包子叶里面的小包子往下走就会产生雄胚质体，就会产生肠经器，所以这个就会有不一样。好，所以小包子叶跟大包子叶呢，很明显的里面所含的包子囊去看的话，一般的大包子囊它的包子数都很少，通常减数分裂完四个细胞一了就是四个细胞，不然就是八个细胞，就是它整个包子大包子囊的数量里面的数量是很少，而小包子囊通常里面的小包子数会远高于大包子囊头的大包子数。好，那个包子散出去之后，小包子怎么样呢？也没有破掉，就在里面直接就开始大量的有丝分裂，所有的养分一般都是原来从母体而来的，所以大量的有丝分裂产生精子，在最短的时间之内完成这样的事情。而大包子囊呢所产生的大包子，它的命运就会不同，所以你去看呢，这个是原来所产生的什么呢？小包子，小包子开始进入到什么？进入到快速分裂的阶段的时候呢，它形成的是雄胚质体，雄胚质体呢里面就是一整个的肠经器，就很简单的一个构造。好，雌胚质体呢稍微比较复杂，稍微它必须要有一些什么呢？必须制造养分的能力。为什么呢？你先去看的时候，在一开始的雌大胚的大包子萌发之后，它开始会进入到有性生殖，顶端的部分通常就开始形成产卵器，而下方的地方呢开始形成原液体。那这个是整个雌胚质体完成形成原液体的构造，那外面当然还包含了原来的大包子壁的一个部分，但是上方呢形成了原液体，形成了产卵器，同样的它会有甲根。那这部分的细胞呢，它有叶绿素，有可以进行光合作用，至少它所需要的养分。好，那精子过来去跟产卵器里面的卵结合完毕之后，同样在原位就形成了什么呢？胚。而这个胚呢再往下发展就是它的什么呢？包子体，就恢复到一个完整的世代。所以它跟
时钟类最大的差别就是它的包子囊对着上方形成的什么呢？小包子囊，下方形成的大包子囊，还有它的叶的部分呢，基本上很明显形成蛇状叶，很明显的膨大，能在潮湿地方呢有最大的面积进行光合作用。好了，我们大概在属于这种所谓的并不是被列入在所谓的真蕨类里头，但是还是被放在孢子植物里头的这个部分，我还有一些要讲的。水韭，水韭其实这个东西呢，在台湾的那个种，事实上到现在为止还有一些争议，但不管，反正它现在叫特有种。那水韭被发现的过程其实也蛮有趣的，怎么说呢？因为它事实上是水生植物。那在台湾，事实上这个台湾水韭是很后面才被命名、才被鉴定出来的。很奇怪，在那个人多，明明就是跑来跑去，常常有人在里面晃的地方呢，那个特有的植物可以大概到80几年吧，才真正被发现、真正被鉴别出来。那当然有一些原因，第一个就是很早期的时候，大家对于水生性的植物其实没有很重视。在早期台湾，其实做水生植物的人不多，所以有很多的水生植物是没有被重视到的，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现象。那水韭呢？其实你去看它整个的部分，中间小小的那个鳞茎跟鳞根的部分呢，其实它真的最重要的。那它事实上剩下的那些长出去的那个叶状叶片的部分呢，其实都是什么？都是它的光合作用的组织，还有它下面会产生什么呢？孢子囊的一个部分。那它绝对的水生，而且它是什么呢？它是淡水性的。那它事实上比较偏向于温带的植物，所以它在温带的一些湖泊、一些什么呢，池塘里头蛮多的。它这个部分呢，其实如果你去看的话，它其实很有趣的一点是什么呢？它你去看它的球茎，它的空的地方呢，我们一开始在所有的植物里头第一次用到这个字，其实就是在水韭用的。那你们如果后面再念到的话，大概都会看到像什么百合类的鳞茎啊这种，才会把它叫成球茎这个部分。但是我们在讲的这个结构，水韭的这结构呢，其实就跟什么，就跟我们在讲的洋葱这一类的东西呢，非常的相近。所以你看到的是它下面像一个三角形的一个结构，不管是一个上方茎的部分是一个上往正三角，或者是下方一个倒三角那样的结构的地方呢，它是刚好就形成它的什么呢？鳞茎跟鳞根的一个部分，所以它的结构在中间也是会有分生组织的一个构造。那也因为这样特殊的构造呢，它有很明显的二次根后的现象，所以生物学里头为什么跟你讲说有很多很多的例外？二次根后现象，我们原来在讲都是在木本植物里面在讲的特征。尤其是裸子植物、被子植物这一类型的，但是很不幸的，水韭它就有，水韭它有这种所谓的二次真空，因为它有形成层，所以你会发现水韭其实会往横向长，越来越胖，很有趣的一点。好，那问题当然它植株第一个水生。第二个，它因为走鳞茎的部分，所以这个形成的不管是导管或塞管，事实上还不能叫导管塞管，要先强调。为什么呢？因为他在讲的 flow 这个部分的话，照正常在蕨类植物，它事实上还是所谓的 sail 的构造，它还是所谓的塞包的一个构造。当然，我们这边只是比较容易的讲法，就是要把它讲导管塞管。那它就是由这个鳞柱层，就我们刚刚讲的那个类似三角形的结构，鳞柱层的部分长起来的。好，那水韭我在之前有讲过，讨厌的地方它还是景天酸循环类的东西，所以为什么很头痛很讨厌？这个所谓的景天酸循环，原来其实是干燥热带各种环境所有的，但是请记得，水韭会在干燥环境吗？它长在水里头，
所以它是利用景天酸循环的方式去固定二氧化碳下来。那也是一个很奇怪的地方，就是说到现在为止，这种演化的特性被认为是趋同演化的这部分呢，到底是怎么来的，还是一个讨论的一个空间。好，那外表当然就像这样子，它刚出来事实上就小小的，你把它剥开的地方，它中间是一个三角棱镜的构造，但是它随着它每年的成长，它看起来会越来越往横向发展，越来越胖的那个样子。那就刚刚有讲，它有 cambium， 它有形成层所构成的一个构造。那如果把它那个一片的那个叶子拔下来看的时候，它如果里面有孢子囊的话，孢子叶这个部分，你去看很清楚，就是在这里面下方通常就是 megasporophyte， 上方是 microsporophyte， 下方是大孢子叶，上方是小孢子叶，这样的构造，所以它是走雌雄异型的孢子。所以大孢子叶、小孢子叶呢，对不起，往下走就变成雌配子体跟雄配子体。那当然，它就变成一个很清楚有一个保护构造，外面那片叶形的构造呢，就是保护的构造。所以这个部分到了后面蕨类植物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有所谓的孢子叶，长在孢子叶下方变成什么孢子囊穗。但是如果你去看裸子植物的疏铁类植物的话，这样的构造其实都还在，只是说裸子植物它变成两个孢子，就是所谓的胚珠，但是所谓的孢子囊的这种孢子叶的构造呢，其实从水酒类一直往上看都可以看得到这样的特征。好，那看它整个植株看起来，你就把它当做一个葱，当一个蒜，当做一个水酒，都很韭菜都一样。但是如果你把它一片一片剥的时候，最中心这个地方它会是一个菱形的结构，上方那个三角是我们刚刚讲的上方的菱茎，下方那个三角是菱根的结构。那因为它有形成层，它一直往两边生长，所以你会发现所有的老叶在外部，所有的嫩叶在里面，所以它是会老叶往上长，往外长，对不起。然后呢，当它真正的成熟到枯掉的时候，它会倒掉。那中间会一直长出新叶来，就会一直扩大，一直扩大，一直扩大，这样的一个情形。那在它的叶片里头呢，它事实上会形成 air chamber， 因为它是水生植物，它必须有一些什么呢？气体的来源，除了保持它植物的什么呢？浮力的构造之外，还有它必须要有什么呢？气体的来源，所以它有 air chamber 这样的构造。好，那我们刚刚讲的它基部的地方，你把它整个横切的话，你会很清楚的看到中心的这个部分是它的菱茎或菱根的一个结构。那菱茎或菱根，不管你是哪一种构造结构，它里面都有一层的形成层存在。那你这个因为这个形成层存在呢，可以让它一直的二次生长，一直的增厚的现象。那往上当然那个维管束的部分会拉去到它的叶片的部分，以及拉它根的部分，所以往上的维管束切分出去的是所谓的 leaf trace 叶基，往根部走出去的是 root trace。 那同样的呢，不管在茎或根的地方，它中间都还是有 basal meristem， 它有初级的分生组织，它的初级分生组织出来之后，细胞分化再去形成所谓的根源地区，所以那边的细胞本身来讲，它的分裂能力很强，甚至你可以把它称之为植物的 stem cell 都可以。那这个 basal meristem 细胞出来之后，细胞会分化，
分化的部分呢，当然有一部分会变成根源组织，就变成生长出一片根，所以它顶端的部分一样是分生组织。另外一部分它会形成什么呢 ？cambium 形成的部分，所以它分化是有一段的什么呢？阶层阶段。那外面的部分当然会变成所谓的皮层的细胞 cortex 这个部分，所以整个根它就一样可以一直的生长，一直的什么呢？产生新的根出去。那在上部的部分呢，同样它一样会产生叶缘，叶指的叶缘什么呢？原来的缘，叶缘区域，所以一样会怎么样呢？一直产生新的叶片出去。所以纵切就更简单了，这边都是老叶成熟叶的部分，中间这里就是它的所谓的叶缘的部分，那这个部分是它的零组成，就是它的什么呢？最基础的那个分身构造包含在内的，包括了 basal meristem， 包括了 cambium 都在这一块里头，所以往上它就一直产生叶缘细胞，叶缘的一个构造，然后呢就变成叶。往下呢，同样的内部都是新生出来的根源，根源出狱呢，然后往外生长变成根，然后呢往外一直推出去，那边都是它已经成熟的根，所以这样的构造它就可以让它快速的生长。那外面的刚刚讲的外面这里那些已经成熟的叶，它就开始进入到什么呢？进入到它形成孢子的阶段。那形成孢子的阶段呢，当然它每一个叶片有些是上下不同的物种，有些是上面产生 microsporangia 就是小孢子囊，下面产生大孢子囊，有些是外层的先去形成大孢子囊，里层的去形成小孢子囊，不一定看物种。那当然这里头当然就会有什么呢，所形成的孢子的数目跟孢子的大小有区隔开来。那再把它拉出来这样一片来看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它上面有一个小小的附属构造叫做舌状叶，然后下方这边就是它的孢子囊。那它的孢子囊其实是稍微有一些间隔的，所以你会看到往下有一个覆盖物，这边叫做盖膜，等于是一个孢子囊的保护构造。好，然后呢里面就是孢子囊壁，中间会有一些横格，那横格事实上它的封闭并不会很完整，它事实上原来应该是一空间空间，但是并没有非常好的隔离。那当然这里头就会形成什么呢？如果是大孢子囊就产生大孢子，如果是小孢子囊就产生小孢子。那往上方来讲呢，你会发现呢从下方这边会有维管束的进来，会顺着这个叶子有一整束的维管束一路进到里面供给水分。那上方的这个空叶片的部分呢，它会形成一个一个的气室，这些气室里面就会保存的相关的一些气体，可以作为它的什么呢？生理生化的代谢的需求。所以你就发现那个叶子很好玩，一摸起来硬硬的，在里面就这样空，就摸起来就好像一个海绵这样弹起，有弹的一个感觉。好，那这个只是它另外一个方向，就是横切的小孢子囊，中间就是一个维管束，就是所谓的叶基的部分进来的维管束。那同样你去切的时候呢，这小孢子囊里面它有很多的这种横格，但是呢成熟之后这横格都不全，所以里面散生的非常多量的小孢子，经由什么呢？减速分裂之后产生的单倍的细胞，然后覆盖了大量的孢粉质。好，那最讨厌就是呢，配子体独立生存，但是到水酒这一类的配子体，它就已经进一步的一个什么呢？简单化。所以你去看它的雄性的时候呢，就很简单的，外面一层什么呢？是原来孢子小孢子壁，所以它原来小孢子壁还在外面护着，里面呢
一小圈的细胞是所谓的 jacket cell， 不孕的细胞，包裹的细胞，然后中间一个部分是它的精原母细胞，所以再来它就是什么呢？形成精子，很简单的构造。你在野外的状况之下，你要找它非常非常的不容易。通常都是利用什么呢？培养的方式去找到它的结构。那配子体呢？对，雌的长卵器呢？就雌的配子体呢？事实上结构也是一样，也是非常的简单。但是它的细胞数会比较多，它是从大孢子来的。所以它形成散发出去之后呢，这个大孢子一样，你会发现它的大孢子壁还维持个，但它里面的细胞的数目会比雄配子体多。雄配子体大概加起来，加加减大概20个细胞就很多了。但是雌配子体呢，会是上百。第一个，它细胞大，它养分够；第二个呢，它必须要形成后续胚发育过程一个养分的一个供应，所以一般来讲，它的这个部分，这个雌配子体呢，通常的细胞数目会比较多。然后呢，里面当然会有一个长卵器，里面有一个卵，精子过来去跟卵结合，当然也是透过什么呢？这个所谓的通道细胞，因为崩解之后散发出它的一些化学物质呢，引导精子进来，去跟卵做结合。结合完毕之后，就在原位进行有丝分裂，原位形成什么呢？胚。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很清楚的形成了胚，然后呢，再来就产生了顶端，所谓的什么呢？根部跟它的茎的顶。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构造，这边是根的结构。那当然它有一个足部，足部原来是吸收养分的一个来源，然后。同样的，它的什么呢？枝条的顶端，那这都具有什么？具有分身的能力，所以这个地方它会细胞分裂非常的快。那这个部分只是简单的介绍过去水酒的一个部分。再来后面这几个比较小的，我们就快速把它带过去。在针叶蕨门这个部分呢，第一个会讲到的是一个蕨种的东西。三相蕨纲，对不起，这个东西你能找到，我佩服你，因为它其实在这里头，你所看到的是被认为现在的什么呢？现在现存真正我们在讲的蕨类植物的一个祖先，包含了公蕨，包含了莱尼蕨，也被认为是现在蕨类跟裸子植物、原始裸子植物的一个共同祖先。所以我们在之前那些讲的，对不起，不是，它是平行系群，然后出来之后呢，继续存活到现在。那三相蕨呢，既然名称叫三相蕨，就是它在整个结构，就是整个植株结构呢，三度空间的很明显的生长式。所以你在一个 XYZ 轴的空间里头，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三个轴都是平均生长的。那这里头包含了三只蕨属，包含了裸蕨属，但是我实在是一直很佩服他们，到现在为止这些化石我真的看不懂。这些化石我在北京的古植物学研究所我有看过，每个都压成这个样子，我到现在为止不知道他们都把它还原。除了我看到那个真正梅核那个很清楚哦，大大的可以看到它维管束的，那我大概可以确定是古原裸子植物或者是原大型的树蕨类的，其他像这种真的分不开来，所以我不适合念那一行。好，那当然这都蕨种了，这种我们就不仔细再讲。那下面的呢，木贼是现在还现存的。而且木贼被认为是在恐龙时代很重要的光合作用植物。我们现在看到的木贼其实都很小，你大家也看到那个一公尺的木贼就很小。现在全世界长最大最大的木贼大概在智利，也可以长到一公尺到两公尺左右，其他都没有很大。
但是在当时墓贼深盛的时候呢，它的化石有高达2到3公尺以上，所以它在水域环境适合的时候，它是很容易去生长的一个生物。好，那墓贼呢，它把它叫做 horsetail， 这是一个通用名。所以它的通用名，你去看，事实上这三个名字，事实上讲的都是一样 ，Chenophyta 或者是 Scoring Thrush， 这个都是指墓贼。那墓贼很有趣的研究是什么呢？墓贼的叶子是小型叶，所以你看不到像现在陆地植物那很大片的叶子，没有，墓贼通通是小型叶，而且墓贼真正在镜和光合作用的地方呢，其实是茎的细胞，跟它的小型叶没什么太大的用途。所以你看到的情形就是一根，然后很明显的一节一节一节，在节的地方有伸出来小小的小型叶。麻烦请到路边看到木王蜂，不要跟我讲是木贼就好了。木王蜂知道是什么哦？但是有人真的拿着那个字条来考过我，故意要陷害老师的。老师，老师，这是什么木贼？我被陷害过，还好我还认得出来。为什么呢？因为那个小型叶不一样。好，那在这里头呢，它的茎是最主要的光合器官，光合作用器官。还有呢，很好的玩的一点就是，木贼其实它很容易从那个结的地方，你一折一拔它就断掉，很容易，非常非常容易把它弄掉。然后木贼呢，它事实上来讲，它能变得那么坚硬，有支持能力呢，其实跟它的有没有形成层这个部分是完全没关，它是没有形成层，它不像水蚯有很明显的形成层，它没有。但是它很奇怪一点，就是在这个特征的部分，它有跟努力很强势的吸收二氧化锡，在植株的表面会附在一层锡，那会让整个植物非常的坚硬。这个构造特征是现在的禾本科植物有的特征。你们走到山里头，一不小心会不会被那个禾本科植物像什么刮一个很大的伤口？有吧？如果你穿着短袖上去，然后走一走不小心就被刮，芒草类的，不管讲的是五节芒、白背芒、台湾芒、高山芒，通通都一样，都会。那你去看，你把它放大显微镜来看，它的边缘会有很多乳白色的结晶，那乳白色结晶是什么？是二氧化锡的结晶。但是这个在木贼一样，去看它表面，它有二氧化锡的结晶。好，那木贼的特征其实，因为这只剩下茎的特征为主，它的茎是管状中轴。然后呢，不同的物种有不同的形态。有很多是有侧向的分支，所以并不是单纯的一根从上到下长，它事实上侧面会有分支的出现，甚至长得像一个扫把一样。那它跟水蚯不一样的地方呢？水蚯走的是 heterospore， 所以 heterosporos， 但是在木贼它很奇怪又跑回去，它是Homosporous， 同型的孢子，它没有大小孢子之分，它没有任何形态上的差异。那它的孢子怎么形成呢？在木贼有趣的地方就是，它跟水蚯完全不一样，它会在顶端直接形成一个孢子囊穗，它会非常清楚的集合生长在一个枝条的顶端。然后呢，大量的孢子在这个孢子囊穗产生之后呢，当成熟之后就一起随风就飘散出去。所以当你今天风过来，在成熟的状况下，它孢子的散发是很大量的。
好，那出去之后，这个孢子呢，当然就形成了雌胚胚质体，对不起，而这胚质体通常就是双性的。但是很有趣的点呢，它不是双性的，就是单性的，它没有不容易去看到什么呢？有任何类型有雌雄分开没有？它有的时候是今天这个孢子发育出来是只有雄性的，不然就是雌雄都有。好，那这个就是什么呢？我们在看的木贼。那木贼呢，它其实有趣的地方就是它常常是有两型的叶子，不是两型的茎，讲太快。它如果今天进行光合作用的茎呢，这种不孕的茎呢，常常就是属于这种多分支的，在一个节在顶端的时候呢，突然产生多个芽点，由这个多的芽点呢往外去生长出多个分支，所以你就看到像一个什么呢？像一个扫把一样。但是呢，如果今天它是会产生孢子囊穗的，它通常就不是分支态，它就是一根主轴从下往上长，最终在顶端维持形成的孢子囊穗，下方等于都是支持它的结构。所以你看到像这个这两个，对不起，那一根一根出来的孢子囊穗的茎呢，跟它旁边真正在进行光合作用的枝条茎呢是不一样的，形态上就什么呢差别出来。还有呢，它在什么？它在春夏季节的时候呢也不同。春天的时候，通常所形成的是什么呢？孢子囊穗的枝条。但是在夏天的时候呢，它通常是大量进行光合作用的时候，所以通常这个时候是什么呢？它是大量的分支去可以进行光合作用的枝条。好，那当然有很多不同的类型，有些甚至很漂亮，被拿来做什么呢？庭园造景用。那因为它不大，又很容易的栽培，所以其实蛮漂亮。像这种，这是所谓的轮身型的。怎么说呢？你去看它顶端长出来是一个孢子囊穗，但它在节间的地方呢，原来理论上是长小叶的那个地方。它不是，它在通常在节的地方会侧向产生多个芽点，而这个芽点会变成侧分支的枝条，所以你就看到好像一什么一轮一轮的枝条散出来。那这当然跟它要进行光合作用的一个什么呢效能效率是有关的，这样的方式它可以提高光合作用的能力，当然同时可以支持它的孢子囊穗。那当然不同的类型就会有很大的差别，甚至呢你会发现在孢子囊穗的枝条，它的小叶已经开始有合身的现象。所以这原来是一根一根的小叶呢，对不起，它每一个小叶中间的构造合身在一起，让它增大一些面积。同样这个是绿色，它有进行光合作用的能力，但它没有发展成功，它没有变成真正的我们在看的所谓的大型叶的构造，没有，它只是合身的什么呢融合的鳞片，就有点可惜，它发展到最后还是没有完全的成功。好，那你去看呢，把木贼同一个高度，你就把它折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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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去看它里面的什么呢空间的结构。在同一群的同一个物种的木贼呢，你把它折断开，你会发现呢它其实常常是有两个类型的内部结构。比如说折断之后，它是一个很清楚的大型的中央通道，然后呢旁边这一小圈里面
基本上包含了维管束，还有一些通道。那上方的这种呢，它是变成类似像两层的内外结构，所以它是小的中央通道，但是呢，它会形成大的维管束，这个时候呢，它可以有比较高的运输能力。那这种在不同的物种、不同的类型会存在，同时甚至在什么呢？甚至在同一个区域里头呢，会有两三个以上的物种混合生长在一起。那这代表它里面呢，把它做切片，这是刚刚那个小型的中央通道，但是有很明显的其他的维管束的结构存在。所以这里你去看呢，两圈，但这个两圈呢，中间是一个完全中空的中央通道。但是在内圈跟外圈之间，它还有很多种小型的，我们称之为周边通道。所以它中央通道之外还有周边通道。然后它的维管束在哪里？它的维管束在内圈这里面。所以内圈你看到的一个，这全部是它的维管束，包含的木质部，包含的嫩皮部。很简单，你就把它拉出来看。这是什么呢？这个就是它维管束，我们看到一个小小的这个部分。那这个小小的维管束呢，有 Dyson 有 Flow， 有导管有塞管，当然就跟它的什么呢，养分的运输、水分的运输是有关的。好，那它的结构，你看到它里面有没有分生组织？木贼其实你看不到像水酒那种的分生组织。木贼它你找不到它有 basal meristem， 它有 cambium 没有？但是它的维管束有什么呢？它有后生木质部，就是说它第一次出生木质部形成之后，它的坚硬度跟韧度不一样，不够，所以它会在原来的导管上面呢再加重各种纤维素、半纤维素的一个结构，而形成的这种叫做 metazoan 后生木质部。好，那当然这两者之间它的什么呢？支撑力，我们在讲的原生维管束跟后生维管束呢，它的支撑力就会不一样。好，那把结跟结间的结构来看，看什么呢？看我们把那个叶肉细胞都拿掉，就把那些属于薄壁细胞的部分，非属于维管束的部分呢，把它拿掉，就留下单纯的维管束。就在这里头就发生一个很有趣的现象，什么有趣的现象呢？结间没有问题，你就很清楚的维管束上下这样的一个构造。但是在结的地方，每一个结的地方，它的维管束会形成合生结构。所以你原来是分离开来的维管束呢，在这个位置它会融合成一圈。那当然这里就有助于什么呢？横向以及什么呢？上下运输的一个中间的一个推动的区块。那除此之外呢，因为它有小叶，有鳞状叶从这个结的地方往侧向长出去，所以这个时候就会有进入到这个鳞状叶或小叶的什么呢？维管束的结构。所以看到这一根尖是一根尖，一根尖是这个是维管束进入到鳞片叶的一个部分。好，那繁殖构造呢，在它顶端的孢子囊穗。孢子囊穗呢，如果一度一度把它放大来看呢，它事实上就是一个结一个结的一个压缩的版本。所以这个是整个纵切的结构，从下往上当然就是什么呢？孢子囊大量的产生。但这个孢子囊呢，它跟在水酒是不太一样的，它的孢子囊是从
这个筋的位置呢，横向长出一个柄的结构，然后到上方的地方呢，它有一个保护的构造，下方才是它真正包子囊的位置。最上面有一个盖的结构，下方形成包子囊，成熟之后呢才散出去。所以你去看它完整的时候，它的包子囊基本上是一圈一圈一圈，就是它的结的位置。所以这个地方事实上是它结的位置，但是这个地方你找不到它的小叶，因为它都形成什么呢？形成它的包子囊穗里面的这些包子囊的结构。好，那当然这里头呢就大量的形成包子囊，产生包子。而这个包子呢，对不起，一般来讲呢，只要成熟散出去，它就有萌发的能力。好，那它包子囊里头呢，自己随风飞出去也就算了，它还形成了帮助它弹出去的结构，什么呢？ Elector 弹丝。所以这个已经是什么？它有帮助散发包子能力的结构。所以你去看的时候呢，这是中间是一个包子，旁边缠绕的就是它的 elector， 它的痰湿。那痰湿依据它的潮湿程度的不同，产生收缩释放的构造。所以这个时候呢，当你今天如果顺利，它的弹力又够的时候，它会把包子从包子囊里头呢，把它给顺利的散出去。所以出去之后，当然随着什么呢？环境的一个漂流，到适当的地方去形成配殖体。好，那木贼类的配殖体很好玩，不容易找，但是找到之后你会觉得你找错了。它就像一颗，你把它放大来看，它就像一颗小白菜一样。它上面有很多什么呢？很多叶片，有一个 lump 的一个部分，它有那种裂片的一个构造。那全部在裂片的部分呢，因为它是附着在土壤的表面就生长，所以它是有叶绿体可以进行光合作用，可以形成它部分的能量，那什么呢？物质能量的来源。所以你去看的时候呢，这个配殖体下方会形成软肉的所谓的什么呢？甲根的结构。上方呢，它会形成很多的叶，就是裂片。而裂片的上方，它基本上会有大量的肠经器跟肠卵器结构在这个裂片的边缘。那这个肠经器跟肠卵器当然都一样，就是成熟之后肠经器去产生精子，同样的肠卵器呢，它的通道细胞如果在成熟之后就会怎么溶解。好，那水分来了之后，精子随着跑到肠卵器做结合，然后就直接在肠卵器里面就开始发育，就形成什么呢？幼生的包子体。所以你可以看到开始在配子体的旁边上方呢，就长出包子体，小小的一根一根出来。这木贼基本上来讲，跟蕨类在这个部分就非常的像。那木贼呢，你可以看到这两张照片故意把它放得很大，两个是同种，一个是专门进行光合作用的精，一个是专门进行繁殖的时候的精。所以你会发现是完全两个是同样的东西，但完全不一样。所以早期的时候呢，你在野外看，如果不小心的时候，你甚至会把它当作是不同的植物，因为差异非常的大。好，那整个生活史呢，其实真的蛮简单的，就是呢，包子囊穗里面的包子囊
经由减速分裂，大量产生孢子。那孢子成熟之后呢，除了它的弹丝帮助之外，当然随着风的一个吹送，让它什么呢？脱离孢子囊穗，到适当的地方就开始萌发，去产生什么呢？我们刚刚讲的配子体，上方基本上是有很多裂片状的结构，下方是有根茎软肉的结构。好，那在这个配子体上方就有肠经器、肠卵器，就顺利的形成核子，就在发育成胚胎，然后呢，最后形成一个成熟的木贼。那当然，在这部分又回过头来怎么样呢？就进行了减速分裂，再去产生孢子，所以它整个 life cycle 就跟一般的生物、植物里面呢有雌雄异株可以独立生存的物种呢很相近。那木贼呢之后这几个就是比较后面我们在讲的真蕨类的，知蕨还不是。但是请记得，知蕨也是灭，也是灭种的。为什么呢？它大量的化石，你如果今天这个地方有泥盆纪跟石炭纪的化石的话，里面最丰富、最丰富的植物化石就是它，知蕨。那知蕨呢？很有趣的一点呢，它出现的时间点就是在泥盆纪中期到石炭纪初期，而这个时间点照回算的结果，不管是用分子时钟或有化学证据呢，它会是知蕨会是现生蕨类跟我们刚刚讲的木贼的共同祖先，所以它分出来分类群之后呢，后续的现生的祖先是我们的蕨类，我们的木贼，但是它自己灭绝掉，它自己灭绝掉。好，到这没问题。